哇，今天菜不错哦。酱大骨，这个你不能吃完的啊！你等会儿就留一点给妈妈啊。他真的很听话，立马把妈妈的先留出来。我的妈！再尝一口，真的很吃，好吃的停不下来。冬瓜、豆角、谢谢妈妈。菜心、紫薯、米饭。我能留住哟。戴兜兜监管员上线。我吃骨头了。刚出锅有点烫嘴。那给你吹一吹好吧。趁机拿走，分点肉，吹一下掉了一半肉。啊，真香！哎呀，开心呀！骨头下线，蔬菜专场。我们可不可以喝牛奶？牛奶安排。谢谢你妈妈。这么好吃的，谢谢你的。虚幻成果。奶奶奶奶肉冻，谢谢妈妈。海苔。再加一点。再加点肉松吧。够了，再加一点吧。深渊巨口。搞定，收工。谢谢妈妈。